这是比亚迪秦家族的最新成员，15万级中级纯电轿车秦 LEV， 江湖人称小汉 L。不得不说，比亚迪的市场嗅觉真的是非常灵敏，动作也还十分的迅速。前有小米速七在20万级把纯电运动轿车做到了后驱平权，再有小鹏梦朗 M03在10到15万级做到了智驾平权，然后还有他们自己家的秦 Plus 在10万级这个级别也有不错的表现。3台车在各自的领域都有不错的市场销量表现的时候，秦 LEV 马上就来了，3月份马上上市，直接15万级最高啊，全系后驱。全系标配天神机掩吸，它有高品质的内饰，大空间的中级纯电轿车，继续卷这个市场。不过呢，据我了解啊，虽然都叫秦 L， 但是这台秦 LEV 跟去年998起售的那台秦 L DMI 实际上是2台车，完全不一样的。它不仅外观内饰是全新，其实它技术平台也是全新的。这台秦 LEV 它诞生于一平台 3.0 Evo 纯电平台，所以这台车不仅全系后驱，你看，主要挺悲伤的，它还有前备箱的，而且 3.0 Evo 平台呢。它有全车的 C2B 整车的安全架构，以及整台车它有更加高的刚性，所以它在车头的这个位置，它比以前它多了100毫米更加充裕的一个空间，来在发生事故的时候呢，来缓冲碰撞，减少它的侵入量，来保证整个前舱的一个安全。讲回秦 LEV 的外观啊，人称小汉 L， 因为它的外观跟王朝网的旗舰车型汉 L 一样，它是用最新的 Loon Face 龙脸的设计。我自己最喜欢其实是整个侧面造型，因为你看到车头长一点，然后呢，它是一个短车尾的设计，而且它的车尾的造型呢，还是一个偏溜背的造型，它能保持一个头部的空间的同时呢，还能照顾整个造型的美感。再加上其实你看前后都是短前悬的那种设计，其实让整台秦 LEV 它看起来会更加显年轻，以及更加有活力。另外一点我最喜欢的其实是这台车它的外观尺寸啊，它车长只有4.72米，这尺寸来说的话，在现在大部分都在出大车的一个新能源车的一个前提下，我觉得这台车它尺寸是非常克制的。但是它得益于整个纯电平台的一个优势，它的轴距它做到了超过2.8米，所以这台车它有大空间的同时，它外观的尺寸是相对克制的。所以你在城市里面驾驶的话，这台车其实是很灵活的，也没有那么大的负担。好，我们去车内看一下。来，冰箱、彩电、沙发、智驾、怀档，然后后排的大空间以及这一套高品质的内饰。秦 LEV 全都给到你。其实我特别喜欢的是这个内饰设计，它的出风口的设计，它的那种融合式的设计呢，真的是可以说让整个的内饰有主有次，藏得恰到好处。相信大家应该还记得腾势自有 GT 的那个出风口设计吧？我自己觉得比亚迪现在是越来越懂，真的是越做越好，越来越懂什么叫 less is more 的设计。这套内饰，如果你放在15万级这个级别去竞争的话，我猜大家是非常满意的。因为真的，你摸起来跟看起来都会很有品质感，你看起来跟用起来都一点都不显廉价，也不简陋，你摸起来跟看起来都非常的舒服。而且我是觉得它在整个营造那种科技感的前提下，它能兼顾到做到了一个美感方面的一个表达。而且我觉得现在在功能配置方面的话，秦 LEV 这台车真的是配得蛮足的。你看15万级有怀档，然后全系标配天神之眼29个传感器哦。然后呢，有冷暖冰箱，制冷是-6到6度，制暖是35到50度，所以你睇下，我支水出咗冰過人嘅。然後呢，它還有一個50瓦的快充，然後還有個15.6英寸的中控屏，然後還有一個 WHUD， 以及這個8.8英寸的一個儀表盤等等。我覺得相比起小鵬夢朗 M03之類的一些競品來說的話，這台車我覺得在誠意方面還是非常足的。另外我要提的一點就是後排的那個，我們剛在外面說的大軸長底。大家通过镜头其实能看得到，它后排的腿部空间，包括它的头部的那种空间都是非常充裕的。而且它后排坐起来的一个整个的感受，它不像小板凳，它坐垫的长度，包括填充物的一个柔软的程度的话，我都觉得是做得非常到位的。就简单总结一下，秦 LEV 这一台最大马力160千瓦，330牛米，0-100加速7.5秒，全系后驱，全系高阶智驾，有高品质内饰和大空间的中级纯电轿车。你们觉得卖多少钱合适？评论区留下你们的答案。